后来继续来看，民众党的党公节早起到新竹，甲前主席郭文摕的爸爸来念香，高鸿安冒去。新任的党主席黄国昌因为老爸往生也未满100日，按照着风俗袂使去，讲会烧枪，所以黄国昌无去。郭文摕告别式的当天，是毋是会当请假送老爸出山呢？黄珊珊是脑梗啊甜，讲会依法来申请。民众党秘书长就陆续带领党公职来新竹悼念前主席郭文摕的爸爸，那各地党部主委拢来遐，精神的市长高鸿安冒来。还未到入会场，高鸿安就开始甲入会握手烧酒问，只是算算的八色部分可入会，所敢若5个人出席，无看见未局长林义君，含伫要上任的党主席黄国昌，听讲是因为黄国昌的爸爸嘛过往，照风俗无满8日，无方便出席。不过外界嘛关注3月初10，郭爸爸告别式迄天，郭文摕国民党党来送爸爸，行上尾一段路咧。按照程序来做申请，然后法律也不会不人情，那相关的规范跟什么我们会尊重，但是我们还是希望能够争取到为人子应该有的权利。黄珊珊受访问到一半，讲到目眶红。不过面对前一天去周刊要了，把团信息给郭文摕，还讲黄国昌收袂倒来，随强硬回扣。那个截图就知道那个截图是假的，上面头像不对。台湾民众党，我们所有的党公职都非常的团结，一致对外，见缝插针，大可不必。话声党内爱团结，毕竟周刊主角唔能够去，佮弹出共党入会。林国成2023年就捌向郭文摕提出一项3400万资金需求的计划，敢若去切到黄珊珊的意，嘛互郭文摕烦恼两人有心结。他的标题只有林国成提出计划3400万，好像师傅影射我拿了3400万。黄珊珊不同意，这完全是抹黑，违背事实。林国成解释，根本就无这项资金计划，令人分别徛踮一个秘书长身边，同齐发团结，就惊有其他情绪破坏党内感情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